个人自制的那个怎么样？是把那个参加通告的谢和弦名牌直接拿下来，是不是？对。好，我们让这个 R 呢先跟这个现场这么多的热血歌迷先来打个招呼。好，打家好。自己当中的创作歌曲都是你在奏兵的时候，然后别人在外面玩网咖，你在那边写歌，是这样吗？有些歌。有些歌，那有些歌是我之前在台北的生活中，对，经历过的，哦，有感而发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这张专辑，是重点不是谢和弦这个人，而是谢和弦他真实体验到我们台湾最本土，然后我们这一代年轻人所经历过的故事，就是80后的年轻人，对，然后真实的记录下来，最重要的一首《柳树下》，共起来。柳树下，我以阿公的那个心情。这首歌就是其实也不是重点，阿公阿嬷跟谢和弦还有徐佳莹，其实都可以先歇一下。但这首歌最主要是告诉那些你在外面打拼，对，然后你很久没回家了，很久没回家了的朋友，对，记得回老家吧。你要记得我们小时候那些成长的环境，然后不要因为你出了社会，然后你接触到很多外来的文化，然后你忘记了你最小的时候你最真实接触的那些，真的不要忘记。几样东西啦，有桃花，有吉他，有金曲奖哦，这个很重要哦。这是跟好重要。哦，蔡健雅的跟那个厉害的人借来的哈。金曲奖，希望呢来日方长，你也有很多属于你自己的金曲奖。是。然后呢，有这个性感内衣的意思是，警惕你，不要被这个给迷惑。不会被迷惑。不会。女色当前是要把持住，继续创作出更多的好音乐，让这个谢和弦来抓周一下。修抓，抓周，会抓到什么？你就选一条你喜欢的。抓到这一条是不是？然后我们帮你解开一下，这一条命运的红线会带谢和弦到什么地方呢？是来到了这个，这个可能谢和弦觉得太小。命中注定啊 ，It's destiny， 命运，还是你其实想抓这个？有吗？这个有。谢和弦坚定眼神告诉我说，他就是想要抓吉他，因为音乐是你这一辈子最喜欢的。是，而且我直至。这真的是一个 sign 耶！我觉得老天爷就是说，谢和弦，你的才华就是应该用在音乐上。一天没有上，你就会非死不可。还好有无名小站守夜，陪你守夜，直到你身心疲累。谁还没睡？谁还在外面？谁还在线上等着谁？等谁的暧昧？谁跟谁盖了棉被？谁跟谁睡了一夜？谁跟谁又害怕的醒过来的？如果还有明天，如果还有明天，你想怎样装扮你的脸？如果没有明天，要怎么说再见？我的寂寞疯了，我的空虚哭了，我的坚强已经睡了，他睡的熟的香的，那你呢？是不是一样疯了？我的寂寞疯了，我的空虚哭了，我的坚强已经睡了，他睡的熟的香的，那你呢？是不是一样疯了？看着开心来乐，你看着爱情走了，接着你继续看着 BBS 当酒在喝。你不想出门，可是妆都化了，可是又为谁化呢？可是又为谁献呢？可是又为了什么？你继续相信会有下一站的狗屁幸福，你继续幻想流星花园旁边有咖啡屋，这里没有暮光之城，这里只有一盏清晨。